法幻影2000出击，俄军空中霸权受重击。俄乌前线最新报道，交战升级，117架俄军无人机来袭时，乌军攻入杰尔任斯克，俄乌实现黑海海上停火，美军暗杀计划泄露，谁在群聊走漏风声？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势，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谢谢大家。法国总统马克龙在参加诺曼底登陆80周年纪念活动之后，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说，将向乌克兰提供幻影2000战机，并尽快速度开始在法国培训乌克兰飞行员。此前，法国已经向乌克兰提供西泽兹型火炮、风暴之影巡航导弹等武器。2024年，法国并已经向乌克兰派遣第一批军事教官。持续3年多的俄乌战争，乌克兰防空能力薄弱，一直是其最大的挑战之一，而法幻影2000的增援恰好弥补了不足。2025年2月初，法国承诺的首批战斗机抵达乌克兰。2025年3月7日，乌克兰军方士兵仅用1个月时间，就首次使用了法国提供的幻影2000战斗机出击，第一次进入了实战，就成功拦截了莫斯科最新一轮导弹和无人机的攻击，成功击退俄罗斯的空袭。那一天，俄军的空袭重点轰炸了敖德萨、波尔塔瓦、哈尔科夫和捷尔诺波尔地区的能源和民用基础设施。据统计，当时乌克兰雷达系统追踪到261个空中威胁，其中包括67枚导弹和194架无人机。乌军成功摧毁134个空中目标，包括25枚巡航导弹、8枚口径导弹、1枚空射导弹，以及100架沙希德无人机。此外，至少10枚俄罗斯导弹未能命中目标，86架无人机在未报告碰撞情况下丢失。幻影2000战机的精准拦截，使乌克兰军方首次在战场上取得显著战果。幻影2000战机的投入使用，使乌克兰空军首次在乌克兰领空直接与俄罗斯空军展开对抗。配备 ASM 制导炸弹和头皮巡航导弹的法国战机，大幅提升乌克兰的空对空与空对地作战能力。面对俄军数月以来最大规模的空袭，乌克兰空军此次的反应截然不同。幻影2000战机与 F-16联合拦截，使俄军大规模的空袭计划受挫。在此之前，一些专家认为，如果法国的幻影2000给了乌克兰，那乌克兰士兵先得学法语，然后再重新进行战机的各种操作训练与战术训练。所以，从能飞到能达到能赢得胜利3个阶段去进行比较，幻影2000和 F-16一样，到达乌克兰上空参加作战的周期有可能会相对较长。总之，专家的态度十分清晰，要想实现实战中立竿见影，对俄罗斯空间部队占据优势，难度非常大，几乎不太可能。不过，这并没有难倒乌克兰士兵，他们做到了。从法国幻影2000到美国 F-16战斗机，乌克兰军方都给出了漂亮的回应。和大家聊完法国幻影2000出击的故事，现在让我们再回到俄乌战场前线去看看吧。2025年3月27日，俄乌战争已进入第1127天，俄乌战场的硝烟仍未散去，交战双方在多个方向持续升温。不要错过精彩信息与您分享。3月25日，俄军对乌克兰库尔斯克州及苏梅州边境展开新一轮攻势。根据3月24日的地理定位录像，俄军近期已推进至朱拉夫卡东部，并在苏贾西南部沿国际边界展开攻势。不过，乌克兰军队同样不甘示弱，在别尔哥罗德州边境线展开反攻。据克里姆林宫相关的军事博主称，乌军已推进至杰米多夫卡西部和波波夫卡西北部，俄军则声称已经控制杰米多夫卡及波皮夫卡附近地区，战况扑朔迷离。俄军东线攻势受阻，哈尔科夫州战场仍是焦点。3月25日，俄军在该方向发动进攻，但未能取得显著进展。沃夫昌斯克方向的地面攻击同样受挫。与此同时，卢甘斯克州库皮扬斯克方向的俄军试图推进，却也未获得明确战果。值得注意的是，俄方消息称，俄军在该地区推进至托波利、卡米扬卡、德沃里奇纳等地，而乌方尚未证实。
顿涅茨克战场同样焦灼，俄军在西维尔斯克、恰西夫亚尔、托列茨克、波克罗夫斯克等方向不断试图推进。特别是在托列茨克，3月25日发布的地理定位视频显示，俄军近期已推进至托列茨克西北部，而乌军则仍在坚守。俄军在波克罗夫斯克方向的进攻在短暂停顿后有所加强。乌克兰军方透露，俄军每天动用100至150架第一人称视角 FPV 无人机进行袭击，虽有部分因天气影响未能奏效，但仍对乌军防线构成威胁。值得注意的是，乌军在索洛内、塔拉西夫卡等地顽强抵抗，并成功夺回部分地区。南部战场扎波罗热、赫尔松方向最新进展。3月24日至25日，俄军在扎波罗热方向小幅推进，控制斯特波夫部分区域。而在赫尔松方向，俄军展开有限攻势，但未能撼动乌军防线。俄军导弹与无人机攻势乌克兰后方遭袭。3月24日夜至25日，俄军对乌克兰后方发动空袭，目标包括哈尔科夫、基辅、敖德萨等地。乌克兰空军表示，共拦截78架无人机，但仍有导弹击中苏梅市，造成23名儿童受伤。俄罗斯军队轮换受阻。关于俄军士兵的轮换问题，普京近日表态称，政府正在考虑如何安排前线士兵轮换，但并未给出明确承诺。这引发外界关注，俄军士气是否因此受影响？白俄罗斯新动作，秘密建设核设施。自由欧洲电台3月24日报道称，卫星图像显示，白俄罗斯可能在阿西波维奇地区扩建军事设施，甚至可能用于存放核武器。这是否意味着俄罗斯与白俄罗斯正在加深核合作？对此，分析人士认为，尽管存在扩建迹象，但俄白在短期内提升核威胁的可能性仍较低。俄军进攻强度加大，但乌军仍稳固防线。整体来看，尽管俄军在多个方向发起攻势，试图撕裂乌克兰防线，但截至目前，乌军仍保持有效防御，并在部分区域发起反击。25日夜晚，乌克兰上空再次上演一场激烈的空中猎杀。根据乌克兰空军3月26日的报告，俄罗斯发射了高达117架 Shahed 自杀式无人机，乌军防空部队奋力迎战，成功击落其中56架。俄军的无人机来势汹汹，从米勒罗沃、库尔斯克、俄罗斯滨海、阿赫塔尔斯克，甚至暂时被占领的克里米亚发射。除了主攻击群，乌克兰还发现了48架敌方诱饵无人机，虽然它们未能造成破坏，但显然是为了分散乌军注意力。这场袭击影响到了苏梅、蒂涅博罗彼得罗夫斯克、基洛夫格勒和切尔卡瑟等多个地区。3月25日晚间，随着敌方无人机的逼近，多地拉响空袭警报，乌克兰人再度经历惊心动魄的一夜。其中，克里沃罗格市遭遇重击，而切尔卡瑟和苏梅的奥赫特尔卡也传来爆炸声。乌克兰防空部队虽然成功拦截了一半以上的无人机，但这场无人机风暴仍然带来严峻挑战。随着乌克兰军队加大反攻力度，战场形势再次发生巨变。从精准导弹打击到无人机作战，乌军在多个战线接连传来捷报，俄军防线面临巨大压力。乌军精准打击，俄军电子战能力受挫。据 X 上的战时消息，乌克兰第15独立炮兵侦察旅黑森林的战士成功锁定并摧毁了俄军 R-330ZH Zytel 电子战系统。该系统负责干扰无线电通讯并压制无人机讯号。这一击让俄军电子战能力大幅下降，战场情报能力受到严重影响。俄军集结点遭空袭，损失惨重。根据 NOL Report 报道，乌克兰空军在库尔斯克地区康德拉托夫卡成功精准打击俄军兵力集结点，不仅摧毁敌方设施，更歼灭多达30名俄军士兵。这次攻击不仅打乱了俄军部署，也进一步削弱其士气，使前线战况更为不利。乌军攻入杰尔任斯克，俄军溃退。前线再传捷报。据 All Over Again 爆料，乌军已经在顿巴斯地区发起猛烈攻势，成功攻入杰尔任斯克市区，迫使俄军节节败退。原本就不稳固的俄军防线，
如今更是岌岌可危，战局正在向乌军有利的方向发展。亚速特种部队无人机精准打击。乌克兰第12特种部队旅亚速无人机系统营运用光纤无人机对俄军掩体及轻型装备发动精确打击，进一步削弱敌军防御工事与作战能力，为乌军地面部队扫清进攻障碍。乌军炸毁战略桥梁，俄军补给线被断。网上流出的影片显示，乌军成功使用精准导引炸弹摧毁赫尔松州奥列什基地区跨越孔卡河的桥梁。这条桥梁原本是俄军补给与增援的关键通道，如今被炸毁，前线俄军恐面临补给短缺的困境。乌军反攻是否能持续推进？随着乌军持续展开攻势，俄军是否还能稳住防线？吉尔任斯克是否会成为新一轮战事的转折点？我们会持续关注。全球关注的黑海协议达成，俄罗斯与乌克兰同意在黑海实现海上停火。3月23日至25日，美国、俄罗斯和乌克兰在利雅得展开了一场低调但意义重大的谈判。美国先后与俄乌代表团举行了双边技术级会谈，会后美方宣布了一项可能改变黑海局势的重要协议。黑海航运重启，关键内容一览。根据美方声明，俄乌已同意确保黑海航运安全，杜绝武力冲突，并防止商船被军事化利用。这意味着曾经的危险航道有望重新成为全球贸易的重要枢纽。美国不仅促成了航运安全协议，还承诺说明俄罗斯恢复农产品和化肥出口，降低海上保险成本，并加强相关交易的港口准入和支付系统。俄罗斯得到了什么？对俄罗斯而言，这是一个意外的经济松绑机会。据路透社报道，美国已同意解除对食品、化肥和航运公司的部分限制。那么，乌克兰得到了什么？乌克兰的收获则更多集中在安全和人道主义方面。美国承诺继续推进战俘交换和释放被拘平民，促成强制转移乌克兰儿童的遣返，继续保障乌克兰粮食出口通道。回顾历史，类似协议曾于2022年7月至2023年7月间生效，使乌克兰在俄军封锁黑海的情况下，依然能向全球市场出口粮食。然而，由于俄罗斯指责西方未能兑现对俄制裁松绑的承诺，该协议最终告吹。如今，美俄乌能否各取所需，真正履行协议仍存变量。白宫的声明并未明确该协议何时生效。这会是和平的开始吗？华盛顿将此次协议视为促成更广泛停火的关键一步。一个值得关注的细节是，美俄乌三方还达成共识，禁止对彼此的能源设施进行军事打击。这次谈判或许是俄乌战争爆发3年来双方最接近现实妥协的一次尝试。黑海是否真的会迎来和平航道？协议能否成为更大范围停火？全球都在拭目以待。黑海停火为什么会成为俄乌停战的一个突破口？这重要性体现在军事、经济、能源、安全与地缘政治等关键领域。黑海是欧洲与中东、亚洲的交汇点，连接俄罗斯、乌克兰、土耳其以及北约成员国。乌克兰和俄罗斯是全球主要粮食出口国，黑海粮食走廊是粮食供应的生命线。一旦停火，全球粮食价格将稳定，特别是依赖乌克兰粮食的中东、非洲国家至关重要。黑海也是俄罗斯石油和天然气的重要出口路线，停火会稳定能源市场，避免全球油价剧烈波动。黑海还是欧亚贸易的重要通道，冲突导致商船风险增加，保险费率飙升，物流成本上升。黑海局势不稳可能引发北约与俄罗斯的直接摩擦，若黑海停火成功，可为更广泛的俄乌谈判创造契机，使战事降级或实现全面的停火。3月15日，美军对也门的胡塞武装发动大规模空袭，这是川普上任以来美军在中东地区最大规模的军事行动。袭击成功狙杀胡塞多名高层，震撼全球。空袭震撼场面，美军战机升空，导弹点亮夜空。上周六，美军航母上的战机呼啸升空，在巨大的闪光中，美军导弹腾空而起，随后引发猛烈爆炸，也门胡塞武装占领区内浓烟滚滚。
此次行动是对2月19日胡塞向美军战机发射地对空导弹的强硬回应。美国国防部长赫格塞斯 （Hex） 表示，这次袭击造成胡塞武装多名高层死亡。美国还向伊朗发出严正警告，要求其停止资助这一恐怖组织。但胡塞方面则声称，美军袭击造成31人死亡，101人受伤，并扬言将以牙还牙进行报复，威胁将恢复对以色列和全球航运的攻击，直到以色列解除对加沙地带的封锁。群聊泄密大乌龙，美国国安顾问误拉媒体人。然而，就在美军空袭胡塞武装9天后，一则惊人内幕曝光：美国国家安全顾问麦克·华尔兹 （Mike Waltz） 在组建一个讨论空袭计划的群聊时，竟然误拉了一名媒体人，导致军事计划泄露。这位媒体人不是别人，正是大西洋月刊总编杰弗里·戈德伯格 （Jeffrey Goldberg）。戈德伯格事后透露，他于3月25日接受福克斯新闻采访时，才知道自己被拉入了一个美军高层讨论空袭的 Signal 群组，并在里面静静地旁听了整场机密讨论。这一事件让人大跌眼镜，因为这不是普通的闲聊群，而是涉及美军最高机密的讨论。是无心之失，还是高层漏洞？更巧的是，戈德伯格的网名刚好与美国国家安全高层的一名官员同名，导致他被误认为是内部人员。华尔兹事后承认错误，表示自己会承担全部责任，但这一事件仍然引发外界高度关注。这次行动，胡塞最高领袖或已被击毙。尽管群聊泄密让人哭笑不得，但这次轰炸行动却可能极为成功。据未经证实的消息，美军疑似已成功消灭胡塞武装最高领袖阿卜杜勒·马里克·胡塞，并宣称胡塞高层几乎被团灭，但具体击毙名单尚未公开。这场军事行动从导弹轰炸到群聊泄密，从精准打击到最高领袖之死，都充满了戏剧性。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